发动中，但是仪表没有任何的字，这是告诉你它快没电了，电压已经低到它没有办法显示了。所以呢，这台车的充电应该有问题。哎，越来越多问题啊！嗨，各位，这是整流器以及发电线圈。为什么要买这个东西呢？因为它坏了嘛。好，除了买这2样东西呢，我还把盖子也买回来了，还有另一边盖子。我说过啊，看不爽我就把它换掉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好，待会呢，我必须要把这个盖子拆下来，发电线圈在这个地方。但是这边拆的话，我怕机油会流出来，所以说我会先把机油给漏掉。那机油要漏掉的话，要发动一下，让它热一点。哦，这是我的灵气。哦，又是一触即发。后来我发现了机油视窗在这个盖子下面。那我换这个盖子应该是不用漏机油吧？不知道我的想法有没有错？那我就直接拆就好啦。拆下来的螺丝要照顺序摆好，不然可能螺丝有分长短，到时候会忘了怎么锁回去。像这只就比较长。等一下，不行，我发现要拆到下面来，这边是机油，我这边一打开就完蛋了，我赶快把机油给换掉。趁在漏机油的同时，我来解释一下刚刚的螺丝的摆放位置。这一颗是第一颗，而这一颗是最后一颗，我还没拆嘛。第一颗在最左边，然后逆时针这样上来，然后照顺序摆放。看，像有一只这种要长不短的，这种要特别注意，要照顺序摆放。还有3只特别长的。出来了，3颗6角。看起来线圈挺健康的，那为什么我还要把它割断呢？因为它这个地方已经开始破了，这里跟引擎连接的地方，所以我就把它换了。啊，这个是新的，新的应该要长这样，它是直接断掉。不过在安装之前呢，我必须先把这个坏 case 给处理干净，把它剩下来的垫片胶把它刷干净。OK， 我已经把垫片给清干净了，然后新的垫盘也装好了。接下来就是要上垫片跟垫片胶。
OK， 我现在先把机油加回去了，然后我现在量整流器出来的直流电是14.4伏，这样就代表说我把我的发电给修好了。因为在之前呢，我还没有换这2样东西之前呢，它的发电是13.4伏，明显太低了。所以我们基本上看它有到14伏以上就是 OK 的。整流器的位置不太好猜。我真的要吐槽一下本田。这个整流器的那上面的螺丝，为了它，我把后尾壳还有下面这里都拆掉之后，才有办法把中间的这个电瓶座往后移，才好不容易可以伸进去转它。终于出来了，这个新的就装上去吧。是的，各位，这一块又被我拆下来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，他直接断给我看。哎，真的很雷，好不好？大陆的东西可以不要这样吗？这个其实我就是单纯看它不爽而已啊，它真的很脏很旧啊，很残念的，这个不能装，这个地方有一根pin要插进来这里，它的开口太小了，根本压不到底啊，这个缝这么大，可恶的大陆人，这也难拿出来卖钱。好吧，我只好再装回去了。全新的后照镜、拉杆、端子以及握把，整新的喇叭。全新的车壳、油箱、轮框，全新的整流器以及发电线圈，还有化油器的整理、四缸平衡。这个排气管在这种大冷天下，真的蛮温暖的。好的，那我的 CB400的整理计划就到这边告一段落了。感谢大家的参与收看。谢谢大家。